民以食為天，被譽為美食天堂嘅澳門，匯聚咗中西南北各地嘅佳肴美饌，其中澳門獨有嘅澳葡菜系更堪稱一絕。經過400多年東西方飲食文化嘅相互碰撞融合而成，不但展現了亞歐美食嘅烹調精髓，亦印證咗中西文化嘅和諧共融。回歸後嘅澳門，在特區政府引領下屢創傳奇，令寧靜和諧嘅小城蛻變成五光十色嘅國際大都會。多個國際頂級娛樂場與世遺歷史城區相互輝映，散發着獨特嘅攝人魅力。由澳門飲食業聯合商會主辦，帶你吃盡環球美食嘅第10屆澳門美食節，已於2010年11月5日至21日，一連17日，假澳門西灣湖廣場圓滿結束。在踏入10週年嘅歷史性紀念時刻，今屆除咗繼續以美食作招來外，亦特別於美食節開幕當日籌辦一連串盛大嘅慶祝活動，包括邀請中港台澳4地嘅專家學者，共同探討飲食業未來發展趨勢嘅新時期兩岸4地飲食業發展高峰論壇，以及特別為10週年慶典而設嘅濠江盛宴，誠邀一眾著名嘅飲食名家、食評家出席，品嚐由本地廚師融合了匠心獨運嘅創意以及卓越嘅烹調技術製作而成嘅佳肴美饌，既有傳統葡式小食，亦有結合中葡菜系特色名菜，充分展現咗澳門中西飲食文化薈萃嘅獨有氣息。此外，於同日，澳門郵政局亦特別為澳門美食節首度發行澳門美食節嘉年華10週年紀念郵品，並於美食節現場設置攤位發售。隨着一系列盛大慶祝活動嘅展開，將今屆美食節繽紛嘉年華嘅熱鬧氣氛推至頂點。澳門美食節於2000年舉辦至今，一年尤勝一年。其繽紛嘉年華嘅歡樂形象已深入民心，並已成為澳門每年一度嘅大型節慶盛事，對促進澳門飲食文化嘅發展起着深遠嘅影響，對推動旅遊業嘅發展亦獻出一份力量。澳門飲食業聯合商會自1967年11月1日成立以來，積極參與各項公益事務，為發展同埋推動澳門飲食文化不遺餘力，並通過主辦大型美食節活動，加強本地飲食同業嘅團結同埋凝聚力，以及與國內國外飲食企業嘅相互交流，藉此提升澳門飲食業嘅水平，促進旅遊業嘅發展。同時，為推動澳門飲食業嘅持續發展，澳門飲食業聯合商會更與澳門管理學院合辦專業課程，以及在特區政府支持下，於2008年展開嘅輔助中小微型飲食特色老店計劃，已於2010年完成第一期嘅輔助計劃，受惠嘅特色老店達到101間。喺延續傳統飲食文化嘅同時，亦提升咗老店嘅市場競爭力。今屆美食節除咗網羅咗近100本地著名飲食商號參與助陣，讓你喺中式美食街、歐陸美食街、亞洲美食街、風味美食街同埋甜品街5大美食街中盡情吃喝愛，亦特別引入河南同埋馬來西亞兩股嘅新勢力。其中12家來自河南嘅飲食名企，將河南美食街打造成古樸嘅中原腹地，統一嘅傳統服飾，別具心思嘅攤位設計，令人猶如穿越時空，回到昔日嘅河南繁華之地，細味當地嘅傳統特色小食，感受熱情淳樸嘅民風。而馬來西亞美食街得承接去年檳城夜市嘅氣勢，擴展至誠邀整個馬來西亞嘅20家著名食府參與，將風靡當地以至全球嘅地道美食帶嚟澳門，讓市民同埋旅客盡情品嚐。
河南及馬來西亞兩支隊伍不但帶來咗令人垂涎嘅美食，亦組織咗表演隊伍嚟澳傾力演出，包括河南嘅廚藝絕活、嵩山少林功夫、雜技、民間手藝，以及馬來西亞嘅清基民族歌舞等。其中由30多位身懷廚藝絕技嘅烹飪大師組成嘅中華廚藝絕活表演團，每項絕技均融入咗烹飪同埋藝術嘅元素，例如腳踩雞蛋鋼針、氣球上切肉絲、果蔬演奏、腳踩高蹺拉麵、快速雕刻等，幕幕精彩。而博大精深嘅嵩山少林功夫武禪合一嘅傳統技術、兵器演練、硬氣功以及靈巧嘅雜技等，同樣吸引，令人目不暇給。此外，每晚亦備有其他不同嘅表演節目助興，如啤酒競飲、流行歌曲獻唱、舞蹈、折子戲等，令雲集各地嘅佳肴美食節更添熱鬧氣氛。吃喝之餘，當然少不了玩樂。今屆繼續於西灣湖下層設置多個緊張刺激、禮品豐富嘅攤位遊戲，讓市民同埋旅客一展身手，盡情玩樂。澳門飲食業聯合商會將總結歷屆美食節嘅經驗，集思廣益，務求將澳門打造成一個集吃喝玩樂於一身嘅美食天堂。